Good morning， 大家早，现在是早上8点半。所以现在我们去哪里来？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有很多这种小屋，有很多小屋，看到吗？很多小屋。OK， 给你们看一下，来，很多小屋的。OK， 这些小屋是去哪？这些小屋都是去冰川的，有去南极的，也有去我们今天要去的这世界尽头的灯塔，还有去看企鹅，去看海狮，就一系列的给大家看一看。所以我们也要出发了，今天我们一整天的行程就是这样，去看世界尽头的灯塔。我记得在春光乍现梁朝伟有讲过的，世界尽头的灯塔有很多人去到那边，把不开心的事都说出来，然后就遗忘，然后把它放弃在世界的尽头。所以今天呢，我们就要去世界尽头的灯塔看企鹅，看海狮，再来一个不一样的体验。我们要做的就是这间青色的，看到吗？这个叫做卡达马拉尼斯卡多诺，就这间，我们就会去这间。你看到我们附近还是有很多间的，然后那边的邮轮有大的有小的我们今天坐的不是坐大的，因为大的是去南极的然后也有的从不同的地方坐过来的邮轮他们都停留在这边停在这边。So 我跟 Fiona 呢，我们是坐小一点的，是类似这样的所以我们因为今天我们要去跳岛去跳岛，感觉不一样的南极风情。OK， 哇，这个 Dokaya 是我们在卡拉法特的那个旅游中心来的旅游局旅游社。OK， 所以现在呢，我们看看转一下。哇，我们看到 Fiona 了。所以我们在排队登记，因为我们买了票了，所以我们排队报到一下，这样我们就可以出门了。耶！还要查voucher跟 passport。要查 passport。OK， 好呢。来了，我们在登记啦。一山区。Yes. Yeah. No, this is the. No. 你开你的那个voucher，开你那个voucher，你发给我的不是这个。OK， 现在我们换好我们的票出来了，我们拿完voucher换的时候，现在我们就在这个屋子。我们现在要去拍世界尽头。来，我们去找我们的船，不是那个，我们要找船现在。来，我们要拍世界的尽头来了。除非你按了。我知道。OK， 我们现在就在这个世界尽头Hello 又看到了我们。我们就在这个世界的尽头。停，那在这边 OK 没。好了，现在我们换好票，我们已经拍了世界尽头的拍片，所以现在我们要上船去找我们的船了。耶，来看一下。期待呢，这就是我们全部的游轮在这边。大体同じ時間には皆さんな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ほらもう乗ってるところもあっていろんな船があります。我们在哪边？在那边吗？还是在这边？应该在这边后面呗。好呢。所以现在我们开始慢慢的走去我们的船。这边有一个企鹅，先拍个哇，这个大企鹅呢，来 ，OK， 我们再继续走，旁边就是我们的海了。
海虾，其实这个就是海虾。哎，都给的。啊，OK， so 2 person， OK， thank you， 我们在 Gate 2出门。That was like 2013 model or 2011. OK， 现在我们在走汽船了，已经开始步入码头玩船的方向了。That was playing football, you know. Yeah. 哇，原来可以坐直升机。 Unless March is a little tournament or championship that people working tourism is playing. ¿Vos salís hoy? No. Japoneses. 12. So that is like, you know, just for fun. 哎，好像这辆吗？ 科特好了吗？还蛮 no， 不是啊？哦，在最前面那辆。ガーモンナ。出ただけでね。哦。そうそうそう。綺麗な船が多いですね。ね。我们是那个外面的，马西莫。あれかな？马西诺伊啊。あれだ。嗯。そうだね。まあまあまあ。来拍个照。まあまあまあ。いやでももう。哇，你看这边有很多海带。OK。Hello， 我们现在要上船了。有些位置的吗？什么选位置的，没有选位置的。 2 person. Okay, go ahead. ？Thank you。好了。好，现在我们上船这边呢。哎呦喂！好了。 Ah, okay. Okay, where you a guy? No, no, no. Yes, Thank you。 thank you. 好，进来就是卖吃的，然后就卖一个精品，找厕所就在这边。啊，看哪里？你要坐在前面还是怎样？都可以，掏钱哪里可以出的，后面别容易出的，前面可以出吗？看一下。啊。那个安迪旁边有位置坐吗？这边卖很多洋娃娃，还有卖这个别看，这是企鹅的，就是他们喝那个罗曼的马蒂，喝的马蒂的。这个什么都可以喝马蒂，珍珠马蒂哦，还有灯塔，不是唯一的灯塔哈，这个就是待会我们要去的世界尽头的灯塔，在很多杂志上、电影上都有出现的啊。再来一次。哦，这边还有卖的企鹅的帽子，真可爱。OK， 有可爱。哦耶，也有红衣的。天哪！那里有没有 WiFi？
OK， 我们现在的船就这样，已经开始布置一些圣诞气氛。所以我们就在乌斯维亚 ，OK， 我们要出发了啊。so 就这样的一个船，就来我们今天的南极之旅了。从今天开始啊，最靠近南极的地方啊，我们会跨过南极的边界，叫做船已经在南极了 ，OK， 啊，所以让我们期待今天的旅程哦。哦耶！今天全副武装，穿比较保暖一点。OK， 所以现在穿上很多是要脱掉外套。哇，我们来到企鹅岛啦！看到很多企鹅在上面了没有？哇，好，全部企鹅。哟，那在这边。这个还不是真正的企鹅岛，我们还没有到。这是我们很幸运在一开始就是离开那个市区，所谓的市区就看得到有企鹅了。因为现在其实是一个繁殖的季节，所以呢会比较多的企鹅来到这里附近。这个不是企鹅，这是鸭鸭来的。确定吗？没有企鹅，没有企鹅。海鸟啊，鸭来的。海鸟。海鸟来的。啊。这个是海鸟来的，不是企鹅。外面的那企鹅岛好像说。对，这个是海鸟，全部集中在这边，看到吗？啊。也是这样黑白啊。啊。海鸟来的，大企鹅来的。我们渐渐的靠向南极的区域靠近啊，慢慢的往那边去。我去问看摄影师，看这边有没有拍板。靠近了这个海鸟的岛。哦，那些鸭子在水里面游，看到吗？在水里面玩水。这是靠近南极的世界尽头的鸭子，它们都在水里面玩，看到？我们还以为是企鹅，黑白，原来是海鸟。海鸭应该叫海鸭呗。它叫西贝。我们就住在那边，我们就住在那边山下那些屋子那边，乌斯怀亚，看到吗？啊，我们的船。Sí, no. Tenés que quedarnos acá. 还以为是企鹅，结果原来是海鸟来的，对。真的很像，因为它这样子肚子摆在前面对，因为白黑，然后又老花，所以看到就像是企鹅。真的像。哦耶！哇，我们越来越靠近那堆海鸭啦，看到吗？我们后面那个岛上，哎，录了无数次 ，OK。你看，应该比较窄。是的。Es una aventura. Es toda una aventura pasar. 闪过来先吧，哎呀，人家。
to go this way. Yeah, me too. Let's go together. Okay.然后打电话，因为这边比较窄。Ah, eso me pasa porque yo creo. Es una foto de casamiento. Obvio ahí. Déjame la rubia sola. Y después gorritos. Se va, miramos para allá. La encuentro y se viene el beso. Chicas, miramos para allá, ¿por? Tomate el matecito, Eva. Eso, gracias. Vení, Rey. Creo que está casando. Miramos para allá. Ah, no, está bonito. Eso. Beba. Llamar la atención. Vamos. Vení, Rey. Ahí. Saquen el bolsito. Beba, miramos para allá. ¿Reina querés sola? Claro, dice chao. Quizás tenemos alguna sala de carroña más grande, como puede ser el monte de cabeza colorada, el monte, pueden pensar en una suerte de buitre, completamente negro, con una cresta roja, con la cresta vermela, sobre la cabeza. Quizás con mucha suerte tenemos algún escudo patagónico, o quizás un cóndor también, ya que los cóndores anidan en la cima de la cordillera de los Andes, aquí del lado de Babor, y de vez en cuando los cóndores vuelan aquí abajo para carroñar alguna presa que hayan dejado los leones marinos u otros animales. Así que ya saben, durante la navegación, si tienen fotografías de otras aves y quieren identificarlos, me pueden preguntar, así podremos hablar con el detalle. Alright, everyone, now let's start with the first This way we easily can tell which one is rock cormorants visually. But during this season, we can see the different type of nesting of those birds. As you saw, the cormorants, the aerial cormorants, they use this flat surface to build a nest. You will see the rock cormorants or the rock sharks, they build their nest at the edge of the cliff, stick on the rocks. But anyway, you know, during the navigation towards the Penguin Island, on these waters, we will see these many species of marine birds. For example, the California just saw the seagulls, like the dolphin and the cowboy. During navigation towards the Penguin Island, on these waters we will see some albatross. On the Beagle Channel we can see the black-brown albatross. As well, we can see some other pelagic birds like the petrels, the southern giant petrels. Maybe once we get to the lighthouse, we will see some scavenger birds, like durante el verano, una vez que una hembra queda preñada, el tiempo de embarazo corre un año. Y durante el próximo verano las hembras un solo cachorro. Y antes de que esto suceda, durante la primavera, las hembras primero dejan atrás el cachorro anterior de la temporada pasada, y así durante el verano se dedican a cuidar al recién nacido. Ya afortunadamente los cachorros, a partir de los 10 meses, ellos ya se pueden valer por sí mismos sin ningún problema. ¿Sí? Así que durante OK， 我们来到世界尽头的灯塔啦。OK， 看看我在这边吗？哇，我就在这边，天气好冷。Where is the sea lion? Exactly. Sea lion and another. Another island. Oh, okay. Yeah. Or maybe on top of the lighthouse. Yeah. Oh.
传说中的世界尽头的灯塔，就在这个了。我们来了，哇！我们在世界的尽头，世界尽头的灯塔，传说中的灯塔，哎，闻名已久，就在这边。而且呢，还有那个海狮还是海象？海狮，海狮。哇！你看到那个灯塔下面有很多海狮吗？哇哦，看到吗？哦，就在那边，他在叫我的。哇给大家看呢。懒洋洋晒太阳。看到海狮吗？哦，他们就躲在灯塔这边下面。刚刚好飞风的地方。啊。我们可以拍个人了，没有跟他讲。他这边在外面卖牌子啊。还有一些小船。他们那种有特别的船的。很好。来了，我们非常的靠近了，非常的靠近这个灯塔了。Ich bin hier, ich werde jetzt gedrückt von irgendwelchen Leuten, ne? 来，录别的。来看这里。好，很靠近的。海狮就在后面了，非常的靠近。看一下这边也有海豹跟那个海鸟。我们现在在世界尽头的灯塔啦！转了一圈，我们更靠近灯塔啦！耶！我们终于来到传说中的世界尽头灯塔，然后很多杂志上都有看到了，所以现在我们已经来了，圆梦了哦！耶！我们就在这边了。可以慢慢看，慢慢用眼睛欣赏。今天的旅程是5个小时长的旅程，所以我们来回都会再见到灯塔的。因为灯塔就在这个海峡的主要显眼的位置，亮灯指引船只正确航行。哦耶！IQ 哦，太棒了啊！终于来了呢。哇，你看那个企鹅，前面就很靠近。啊！啊？哦，他前面最靠近，没有他等一下要慢慢走过去的吧？是？啊，这也是有。啊，企鹅在游泳。哦，游泳好像鸭子这样。这个是有黑白线条的。哎，对，这个就是那个帕拉多尼亚企鹅。大只的嘞？大只的那个。在远远那个。远远的那个比较大只。啊，你看到那个企鹅吗？哦，企鹅全部在这边。哇哦！
边的后面，我们后面来到了南极的企鹅岛啊，这个企鹅岛，但是这个是南极的哦，不是北极的，所以大家看看一下，我们后面哈、看看 Fiona 在干嘛？哦耶！在录着这可爱的南极企鹅。哦耶！来报告一下。帕塔哥尼亚企鹅呢是只有这个季节它会游过来这边，其他的时间呢它都会在这个北方靠近巴西那边。那么他们这边的话来一次，这里好像一个繁殖跟这个我不知道是怎么样的一个移民啦 ，OK， 然后它大概是有3000只，可是我们这样看呢数量不知道他们去了哪里，可能出去玩了嘛 ，OK。我等下再打电话跟他沟通一下哈。OK。然后这些企鹅呢，它的特点是这样子的，因为一般上大部分的企鹅呢都是背部黑的，肚子白的。那么这个企鹅呢，它是身体呢有一个黑线，然后它的头左右呢，从眉毛这里到耳后呢，就是有2条白线，这是比较特别的那个企鹅种类。然后呢，它的那个爪子跟它的脚呢是黑色的一般的企鹅的话，正常是橙色的，是爪跟那个脚，所以它是在黑色的，所以很容易认。然后它的身高大概只有15个 cm， 它体重大概只有3个 kg， 所以就是很可爱的。看他们在往去水里面游了，很可爱。然后另外一个种类呢，叫Gen 2的呢，是种类比较少的，大概只有300只，然后它们是长期生活在这个岛上面。然后是比较高的，大概65个 cm 那么高，然后它的嘴巴跟脚呢就是那种橙色的，所以暂时我们还没有看到那个 Gen 2的类型，比较少数的。快，不要靠近了。OK， 我们感谢 Fiona 在南极线的现场直击报道。哦耶，哦耶，哦耶！企鹅就在我后面。他们会跑来跑去，游来游去，自由自在。但是现在凉了，现在其实是冷的，只是因为没有风还好，我觉得还 OK 不错。哦耶！这么有鸟味啊！我们看到的又是5只五福临门呐！哦耶，兴啊，红啊，发啦！有很多呢。现在我们在排队，看到吗？我们在轮流排队去前面拍照。来看我们这边，哦耶，哈哈！企鹅了，企鹅。那边起来，这边起来了，起来了。这个是喜欢游泳的，来凑热闹表演型的。他游很快的。法一直转来转去。没有，我们已经插上去了，看这个潜水。只能够往一个方向。OK， 企鹅就在这边呢，很靠近。你看到左边的那都是 baby 鹅。还没有大，所以它们也很黑。那我们就在这个船上这样，就在这个哦耶就这样来了，它来了，哎呦上来了，这边对，这边对，这边很靠近。他们在潜水，我可以看到它潜水。在游泳的时候好像是鸭子，你看好像鸭子尾巴也是会游，感觉像鸭子。但它上岸的时候就这么可爱，你看它，它就上岸了。这边有5只，这5只是一起的，那远远那边有3只啊。我们看到企鹅。它来了，老婆，它游过来了。有没有从船上看过企鹅游泳？它就这样。
哦，他又来我们这边了，哦耶，哦耶，他又来这边了，看，哦，哇，他又很快，他又好快，哦耶，那边有几只看到吗？这两只很好奇宝宝，这两只比较小只，那只比较像妈妈，因为它的白色比较重，看到吗？成年企鹅，这两只也很靠近的，这边。这三只好可爱，你看它，一直走来走去，走来走去。所以基本上我们只看到一种类型。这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现实版企鹅，不用去动物园，不用去北极馆，所以我们现在就在现实他们生存的野生生存的地方，世界就是这么奇妙。坐了这样远的飞机，就是为了见证每一颗的天然，就是为了见证所有的现实中的不一样。而不是从电视中看到一大堆。那我们拍这个吧。Chicos, hablan español aquí. OK。Ren。Tani。Para el otro lado. Ok. Se preparan y sí, van a pasar acá. Voy, y here. Eso. Thank you. OK, thank you. 我们就在我们的船就在这边呢，我们就这样近距离看企鹅。OK， 那边有一大堆。等一下。看，他们就这样懒洋洋的在这边。看那边。那边有几只走来了，看到那两只一直走来比较可爱，那两只看到，它走来了，哦耶，它走路你看噼啪的走路，看我们转头就在这边。我们转头就在那边，那也在拍。他来了，赶快转回来。他来了。三只。三兄弟吗？他走来了。台上这样多人，奇怪这些人是什么东西的？我们就这个岛。OK， 好的嘞，太多了。就是我们搁浅的地方，后面就是企鹅。
我们是企鹅啦，来，我们自拍。我们就这样拍照啊，就这样轮流。因为我们的船一定要在最靠近它的距离，所以这边已经搁浅到很浅了，所以船没有办法再转身。对，所以我觉得可以很不错。因为这个是最靠近了的。今天的企鹅有点不大给力，因为3000只只是出来30只，因为它躲在草丛里面。呀，这是我们的摄影师。Paula from Argentina. OK. 我看全世界尽头的灯塔就在那边。来，所以呢，就在这个最右边都是那个雪山。然后 OK， 我们住的那个地方就在这边，叫做乌斯维亚世界的尽头。南极的大门口都是从这边坐船出来的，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又回去我们那边。这个地方就是四周围都被冰山跟高山包着，然后就向着这个海峡，所以这边就叫做世界的尽头。所以待会呢，我们就会回这边啊，我们的灯塔、企鹅、海豹之旅正式结束。现在我们要回去我们的酒店啊，回去我们住的城镇啊，城市啊，应该叫城市了哈。现在那里把头伸出来，现在把头伸出来啊！OK， 可以。哦耶！我们就这样，全部人就这样，走，看，走，看。哎呀，我们才来到乌斯维亚了，才岸上拍回来了。哇！就是这样。整个乌斯维亚，天气凉凉的，阴阴的。
在那个船的那边走过来。哦，现在吗？你开完了吗？你开完了。东西收好了没？啊？没有收好，就放在那边，拉链拿掉它罢了啊。哦，因为那个 charge 电 charge 到现在才charge 3%。陈你说你要从你那边走来哈？啊，现在吗？就你录好了就可以啊。好，还没有录完呢，我要录到的哦。啊，你要这边拿到那边到啊？好，到了吗？哦，摸一下吧。哦耶！比较靠近再来接吧。我们就是跟着这样的山啊，这慢慢的回去了。我们这一塞呢就是阿根廷的，而我们的对面呢就是智利的。